吼，你早刚才背呢，外面在下雨，伞要带啦。哇，连猫咪和狗狗都从天而降了呢，果然是倾盆大雨。所以 rain cats and dogs 就是下倾盆大雨。这个俚语是有一个典故的哦，在200多年前啊，当时的英国下水道还不够完善，只要每逢倾盆大雨就会淹大水，当时就会有许多猫跟狗淹死。人们看见漂流在街头的猫狗尸体，还以为他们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呢，很瞎吧。我们在学习过程当中，只要感受到压力，我们身体就会分泌出压力荷尔蒙，从而影响到我们大脑的学习力、记忆力跟创造力。所以最适合的学习方式呢，就是在轻松愉快的情形之下，结合我们的兴趣，这样的效率比传统死背硬记的方式要快上数十倍。好像很久以前在电视上有看到过，我看到的时候我觉得奇怪，学英文的方式好像还蛮不错的，蛮可爱的，很生动，有图像啦，有故事啦，还有啊，就是它的俚语啊， rain cats and dogs， 下猫下狗，原来它就是倾盆大雨的意思，真的很好记耶。还有那个线上老师啊，我觉得他们就会很耐心的纠正我的发音，让我发音更正确，让我觉得说很有信心。谢谢 Coco 龙让我爱上英文，耶、！ Coco 龙还附送独家0800免付费服务专线，提供您专属顾问服务，一对一制定专属于您的高效学习计划，以及免费线上教学服务，让您不必外出奔波，在家透过电话就能轻松练习。以上影片由 Coco 龙右脑图像学英文提供。